回到透过平等对话妥善解决分歧的正确管道，甚至还强调，如果要打关税战的话，中方会奉陪到底。所以现在呢，美国也做出了最新的回应，指出并不会等待中国在关税的问题上让步，是不是也不打算等待90天呢？稍后会有进一步的报道。好，当然我们看到现在呢，美国总统川普他暂缓实施各国的对等关税，但是唯独就是对中国大陆的关税提高到了前所未见的125%，甚至还说不排除呢要让中概股给下市。那么中国之前喊出了奉陪到底，甚至呢传出习近平已经拍板了，现在他们身为美债的第2大债权国，要逐步的出清美债，甚至呢已经从纽约金库运回了超过2000吨的黄金。所以现在呢，外界就在看中美之间在演哪一出呢？叫做胆小鬼博弈，就是看谁是胆小鬼，谁先倒下。将针对所有美国商品加征关税的税率由34%提高至84%。The president also said that he will raise the tariff on Chinese imports now up to 125%. 一来一往，数字不断往上喊。美国延缓关税90天，但就是没打算放过中国。And that's what they did with China, because they did retaliate. White, they're proud people. And President Xi's a proud man. 要杀就要杀到底。